的非常关键的点了，而且双方的队伍都是标准的队内野核，所以会发现龙宇直接办掉了，但是还有一首奥拉夫，这也是 KBG 很喜欢的点。果然没有半毛搬掉龙女，这里 KBG 一抢卡尔玛，这也是 KBG 最近非常喜欢的一个打法，空的卡尔玛或者塞纳或者拉克斯，他的优先级就是塞纳卡尔玛拉克斯，然后配合一个泰坦之类的应付大进攻。是 RA 这里直接领先，没错，刚才我们聊到的边路 Rocket 的剑姬，听说之前解说们都说 KG 打得凶，今天我要证明自己，今天不用瑞文，我上你的剑姬，谁猛？ Rocky 坚如磐石嘛，没错。再看一下第二手选择，现在放在外面的还有很多，比如说目前刚刚托马提到这个奥拉夫， KBG 很喜欢，而且他们非常喜欢奥拉夫配合上卡尔玛，这也是 RA 一会儿要确定要不要做针对，真的要做猫吗？还是要拿猫，但是猫的话一会儿配谁，现在的野核在外边不好搭了，其实对，还是跟风格比较关系大吧，因为两边我们一直在聊他们是应付建长嘛，所以 RA 这里先拿一个中路抢线以及带边线能力很强的杰。是的，这也是刚才聊到的双方中单都极善的英雄，搬掉杰斯，那么杰就来了，悠悠的酒桶来了，哎呦，盖伦，这手盖伦的话不一定是走哪儿的，因为对方如果是中单杰的话，盖伦是有一定的 counter 能力的，没错。现在因为破剑者在版本改动之后吧，这个盖伦仍然是能够出破剑者那一类的近战英雄，而且这里还是打算选猫。但是现在双方打野现在都不选的话，其实奥拉夫和螳螂如果都不选，接下来可能会由红色方送上班位一个，自己来抢另外一个了。对，当然接下来就是对于这个打野英雄池的限制嘛。对，当然还有一种可能，什么剑姬摇去打野，那么配合上一个剑姬野核带猫，是不是能玩？因为现在对于上单来讲还有一手瑞文在，对吧？没错，卡萨丁先搬掉，版本大热门，也是在上一个 BO5 当中有着非常亮眼发挥的英雄。对，尤其在双方中路的刺客都极强的情况下，那之前双方的什么阿卡丽啊杰啊这些都很强，那你说他的这个英雄会弱吗？这就是新英雄刚出的时候版本总是会对他有一些青睐的。对，这两天总有人在视频下面问我什么时候你们手游的也把他的护甲削到十九点，那就开始英雄联盟设计师。没错，后期的话把接下来比较好的一个功能点给搬掉，莫甘娜可以配合上优米来在下路赖住。飞机再拿，这也是目前在五分钟资源团当中非常强劲的中单英雄啊，但是目前版本对他的削弱就是他出不了破剑者了。而且这一步的话随着左边拿下了盲僧，双方的阵容有一个极强的区别性，左边很扎实，右边操作性很强但是极脆。刀尖上跳舞啊，再拿一手鳄鱼，感觉这前中期伤害直接拉满，如果真要拿鳄鱼的话，唯一比较担心的点就是后期输出的一个保障和乏力。没错， KBG 现在的阵容来看的话没什么后期，但是我们要考虑的是 RA 在之前升降级赛当中表现出来最突出的点韧性，你很难在前期击垮他，他几乎都可以撑到自己的关键节点，那么这也是 KBG 拿到了前中期节奏之后能不能够起得来。现在就看出关键，这个应该不太会吧，因为没有太多能跟他配合的英雄啊。飞机的导弹包，飞机被动对吧？应该不太会吧，因为没有太多能跟他配合的英雄啊。飞机的导弹包，飞机被动对吧？他其实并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潘一传这边跑的也是非常的保守啊。对，都很保守。那完全就是拼失误了嘛？了这边潘一传反而是失误，吴阳这边问题不大了。又是一个小锁，但是问题不大。能调。这边做一个微调。在做一个复位，但是比较充足，没变。A 就是在前期打架偏弱，但是后期的单带能力很强，以及后期有保障，毕竟他们是剑姬加猫。但我们要想一下，他最后 RA 拿了一手肾加猫，已经是两个打保护的了。那么他保谁呢？这把的重心剑姬就是打野嘛。其实如果 RA 这把的剑姬起不来的话 ，Marty 的剑姬如果起不来，也打不动左边阵容在后期，太肉了，又是盖伦，又是鳄鱼，又是酒桶的，怎么打？他只能跟着自己队友激活一个嘛，毕竟他的这个无双挑战挂上之后还是对肉有一定真伤加成的。而且来看一下两边的这个战队支持率，果然啊不相上下，相差无几。其实我们还是要考虑一下，就是现在是3.2B 的版本，石像鬼并没有3.3B， 3.3B 的版本，那么在当时的话石像鬼其实还没有来进行过调整的，所以这个版本的石像鬼是他最巅峰的时刻，所以我们想一下左边的阵容一会儿给你掏出来四个伤鬼，对吧？这两场比赛大家经常可以看到啊，这个3.3B 的版本经常会出现什么盾比血厚，太赖了，主要是现在这个石像鬼又有保命能力，
对吧？又价格便宜，哎，性价比三个字就差印在他脸上了。没错，所以我们想一下，刺客怕什么？怕坦克，怕坦克，怕肉，或者像莫甘娜这种的。那这把是不是有可能阵容会有些被抗，这个被 counter？ 所以我们在说剑姬很重要。好的，这个场景的话，也是我们这一次给大家做的一个新的设计。没错，如果说是哎。我想说的就是天色渐晚，咱们这个木杆三的场景也是逐渐暗了下来了。没错，那么篝火也已经升起来了。看一下双方的第一局，蓝色方 KBG， 红色方 RA。先看一下两边的这个符文选择呀。嗯，还比较多的就是咱们这个征服者联盟嘛。没错，对面 RA 这里是三把小斧子。是的，征服者虽然说是当时改成了吸血了，但是面对一些要打持续作战能力的，尤其在打对线来说的话，还是效果不错的。哎 ，Rocky 这里很细啊，他是在对线兵线到之前，先把他的剑阵放到了鳄鱼身后，然后这里拉一下 A 一刀，可以，还差两刀。Rocky 的话，明显对于 KG 的一些上线习惯是做出来一些研究的。哎，第二个被动又好了，第一波 Rocky 的换血做得非常到位，一级的肾打一级的鳄鱼，那毫无疑问是肾占据非常大的优势的。没错。其实相较于之前的升降级赛的表现来看，确实 Rocky 这一波想杀吗？但是对方也升到二级了。没办法， Rocky 他毕竟求稳嘛，这是在打比赛，所以他召唤师技能选择带的是一个屏障。今天我问了一下他们李队，我说你们 Rocky 面对 KG 伤的压力挺大呀，这次有没有专门针对练？很淡定告我没有，但这么看来这每个点都卡得很好啊。你还真信啊，人家明显是在忽悠你啊。战术忽悠，这是一波。没错，来了苏经典的二级游走，跟着自己的辅助去搞事情。上路你 Rocky 压得凶是吧？那你赶紧往后稍一稍。哎，这个的话也是由于蓝色方这一把是拿到了硬斧，而对方是个猫，是没有办法在前期打出这种效果的一个优势，尽量动起来。刚才我们也聊了，双方的辅助都是以游走建成的。但是，对啊，就像刚才你说的，他拿了个猫，没办法游嘛。这路上万一被逮到，直接交警拦下来了。这种支援方式的话，这双核蟹都能控呀。这剑姬也不着急嘛，因为他这应该是一个速五的刷法，估计下核蟹也不打算控了。盲僧的想法是，如果自己往下半区的话，刷完核蟹虽然控住双视野，但是，上半区的也会浪费很多时间。而且本身下路的话就是一个卡尔玛自己单挂的玩法，所以下路视野也不是特别的重要。然后来补一下这个猫加上飞机啊，我在之前的解说参赛的时候遇见过好几回，解说过好几回，我告诉你全输了。对线强度尚可，对吧？对线强度也就那么回事儿，但是自己家得有大哥站出来。对，又回到咱们刚刚的话题，Morty 现在的这个发育还 OK， 比较顺利的升到了五级。接下来就看 RA 这里怎么样去化解 KPG 前期的攻势了。没错，而且其实刚才悠悠的一波支援节奏，大家如果看过之前的授权赛的和升降级对抗的话，能够感觉到明显老白这边是对于冰窖这一边的 Max 的节奏有过研究的。 Max 之前的话，他的领先点之前面对的 Moonlight 每次都会领先几秒钟，导致对于对方的节奏压制，所以今天可以看出来游走的很积极。 KPG 到五级了之后，这 Rocky 就不太好跟鳄鱼打了。没错，毕竟对线的时候少一个大招嘛。下路还是在压线，酒桶这里继续不在下路待着啊，整个峡谷都可以看到他的身影，除了下路。没错，盲僧这个英雄的话，现在的发力点和原来已经不一样了。原来盲僧可以说是第一波资源团前一定要尽量抓两波人左右，现在的话大家盲僧都是在第一波资源团龙控下来之后然后再动，因为盲僧现在硬抓的难度太高了。毕竟更多的版本还是偏向于野核嘛，野核的话一个打野龟缩在自己的野区，那他对于边线的支援速度还是很快的，盲僧在前期硬起节奏还是有一点点困难。下路这里想对双人组动手，但毕竟一心和 Max 都是五级都有大招。没错，现在这个视角的话是飞机的视角。飞机这种英雄，哎，猫的视角，猫的视角，猫的视角，因为他召唤师技能没有带闪现嘛。对，像这种英雄的话，其实与其说是操作速度，其实整个的一个节奏该上谁，然后该上的时间节点会更重要一些。两边都是比较平稳的一个发育啊。主要还就是看这五分钟资源团，但是我感觉对于 RA 来讲，五分钟的时候他们还真不一定会打起来，更多的是换。对，因为刚才我们也聊过了，这个点的话，你面对左边的几团大楼不一定打得动，但是如果硬想接的话，那就要看飞机。对。
飞机现在的这个被动导弹包已经是刷新了的，看看他打算什么时候去捡。已经开始换线了 ，Rocky 这里嘲讽上去，低技能也不着急开，拉了一下，没错 ，Rocky 的话确实能感觉出来了，在对线细节方面和上次升降级比的话，细了更多更细，就说明他们获得这个 WRL 的资格之后，对吧？对于自己的要求更高了，精益求精。五分钟峡谷先锋已经登场，通过刚刚的背景音效我们可以听到飞机已经捡起了自己的被动，正在往中路靠。就这波的话，不管他是想打还是想换，导弹包是必须得捡的，不然对方完全不怕你。盲僧这里打龙的动向应该是被红四方察觉到了，没有，他是偷着视野下来的，还是要换。但是剑姬与此同时选择的是动峡谷先锋，不过看到小地图酒桶和卡尔玛已经过去了，剑姬动晚了，这一波已经被打残，后续封路直接弹了回来，又交出闪现侧面拉开大招，这波想分割，但是瞬移杀阵直接给到酒桶，不过身上有虚弱，但是伤害依然够，率先击杀酒桶，拿下一血，保证自己的打野能够顺利拿下峡谷先锋，双方资源兑换。鳄鱼开启自己的大招拔剑四顾心茫然，哎，没办法，这一波资源交换感觉 RA 还是可以接受的。没错，这一波的话因为是一条的土龙嘛，土龙，而且比较关键的就是 RA 这里的野和剑姬拿到了一先锋，去提一下边路渡层的经济，甚至如果能把兵线运营好的话，更可以拆掉对面的一塔，感觉会在上路动手一些。看一下这一波 replay， 这是刚才我们聊到的飞机能不能打赢这一波很关键。对，导弹包分割的战场效果非常明显，而且保命技能都给他逼掉了，然后杰又带了个猫再加伤害啊，所以说猫前期跟杰，哎，有没有点像之前那个 Team Flash 那个猫跟盲僧那个思路是一样的，在前期配合一个前期英雄打进攻打输出，灵动的，你抓不死我吗？对，剑姬还是往上路靠，果然是想去在这个上路提款啊！悠悠这里跟安然九也已经往上路来了，峡谷先锋直接放1995滴血，应该还差一丝才能撞掉，看一下吧。这波的话不能再耗了，因为对方消失视野的人已经太多了，这个数量应该能一头撞掉了。29，没关系，杰啊这些英雄都是比较灵活的，过来 A 一刀走就行了。没错，哎，所以现在的话，对方也是很懂，上路慢慢陪着打，但是你考虑的是。对方一个猫本来就是一个挂着英雄，不着急跟你耗。这把的话可以看一下，现在左右下角两个板子给到的是双方的战术选择。哎，来直接上了，要想要杀悠悠悠，这里是开启自己的石像鬼，挡了瞬陨杀阵的爆。这也是刚才我们聊到的，这把左边一定后面就是3到4个石像鬼，石像鬼联盟现在就是。刚才也是在说啊，左下角的话是 KG 还有 Rocky， 这把在经济方面来看的话 Rocky 甚至还有一些小小的领先，想要找机会，哎，大堂这里有机会了，机会来踢飞机，飞机有闪现，身上挂了一个虚弱，但是林静香一直在嘟嘟嘟嘟，盲僧这里想要换掉了一个，这边这里间接已经把卡尔玛杀掉，差一个破空斩，但是摩提还差一个破空斩，直接不用一个平 A 拿下 double kill。 同一时间瓦罐汤带着辅助赶到剑姬的身边做保护，哎呦，这个联动一个肚皮触发了自己的余震，导致自己中抗第一时间很高，没有办法被对面压低血量，还是很细的。没错，哎呦 ，RA 现在的联动是不是像之前在休息室当时大家聊的那个？联动很紧，很紧凑，各个支援点和支援。对，这波得是 Murky 找的机会好啊。大唐也想趁势出击，但是 Murky 的反蹲做得很到位。这波其实踢的已经很好了，但是。配合他的是一个卡尔玛，卡尔玛这个英雄真的经过了这么多刀砍以后，伤害真的是不太够了。这英雄，关键剑姬现在已经是7-3了呀，这也是刚才我们聊到的最关键的大哥点。这么多保护的，你让他起得很顺的话，接下来怎么办呢？接下来的话，其实对于 KBG 来讲，抓边是最好的选择，只要去抓肾这条边线，因为你去抓另一条边线的话，是 RA 的强边线，肾可以从地图的另一端直接支援大招过来，所以对第一时间去找肾的麻烦是最好的。但是对面这里瓦罐汤想要压低空的血量，并没能够得逞。现在的话，剑姬已经可以做到走这个走到哪吃到哪，而且现在 Max 也很懂。这个时候猫已经换位了，换到了剑姬的身上了，跟着摩提走有肉吃。是的，这也是刚才我们聊到的双方的打野都是他们的关键核心选手，两边在前期也都是拿到了各自想要的东西吧。盲僧控下了第一条血龙，而且在中路找到一波飞机的节奏，而对应的剑
机是通过第一条峡谷前锋拆掉了上一，而且在中路拿到了双杀。二先锋这个时候已经刷新，没错，一心捡起自己的炸药包，清理一波中线之后开始往中靠。只不过这大唐和空的血量对一心压低的有点高啊。献机这一波的话，与其说打，不如去抢，能抢到是最好的。中路毕竟就一条命，猛射要开大了，终极摸点在，但是盲僧拿到了峡谷先锋，别这里进场瞄准的是安然九，安然九交闪飞机的大招放的还可以。后续再来一口救赎奶了下来，完美团战，一个不死。对，没错，对于 KBG 来讲，这一波只要没掉点就是他们最能接受的，并先锋已经被盲僧控了下来。所以这一波的话， KBG 由于剩下的三个人状态还不错，并没有选择第一时间回家，不让对方迅速找到机会反推中塔。是的，先清理一波兵线，然后再回去做补给。是的，但是下一波的话，飞机是没有导弹包的，最主力的就是靠剑机了。而且猫咪还没有大招了，肾也没有，他的磨点终章还差应该四分之一左右的进度。对，很快了，关键是肾的大招也没有，所以这一波的话没有导弹包的情况下，只靠这个剑姬去打伤害应该是不太够的。而且还有一点是什么，就是 KBG 现在是有峡谷先锋的，你只要去往小龙靠，大唐直接往中路放先锋了，这中医塔就有了。对，不过还好的是右边这把的阵容并不是说离了中路这个一塔就发育不了的阵容。中一塔推掉，然后这里嘲讽住了悠悠，悠悠反身一个肚皮触发自己的余震，代表的什么？ Rocky 的嘲讽没了呀。蓝色方 KBG 现在是敢压你的位置了，猫猫的大招这个时候也已经好了，没错，要看自己的猫爬架怎么选择，直接就拉开了。这一波甚至蓝色方并没有选择第一时间打，还要来绕剑机吗？我觉得这波是有点太贪了呀。这边 KG 被逼闪了，而这波本来已经准备走了，看你不走我也来，属于隐杀阵，直接跟这波是来压血量的，空的血量已经被压低了，嘲讽再中两人，再跟上魔点终章，瞬间分割战场。寡寡尔汤这波又分上来，好闪现，第一时间拉开结的范围，但是飞机这里的输出依旧很爆炸。不过两边这里还要继续再去打小龙吗？而且还想继续再动，因为他们有猫有续航。没错，而且蓝色方现在是五个人都活着的，只是要看一下能不能支援过来了。大王看一脚怎么说，抢到了，这边这里能不能走？但是拿到龙已经很好了，双资源都在手， KBG 两条小龙，两条小龙加推一座中一塔，这一波 KBG 来讲是完全可以接受的啊。这刚才就挺有意思啊，RA 本来已经准备走了，然后 KBG 就在这儿犹豫， KG 上去、哎、没错，然后 RA 感觉有机会了，瓦罐汤过来压波血，哎，好像能打这个小路口，然后空这里极限锁血，劫是第二个影子好了的，哎，再看下路这一波，哎呦，这一波越的有点深了呀，还要跟吗？盾很厚，猫体这一波还有操作空间，打出回血阵了，猫下来再刷盾，后续再换队友，反身魔点终章一开，这个时候这三个人 KDG 三个人没伤害呀、啊、是的，再来一剑，再斩对方盖伦，双杀剑姬。那这波打完 RA 还能打呀，又能打了。是的，剑姬又起来了呀，下路推下一的时候，对吧 ？KBG 有点留恋自己的下路边塔了，结果被对面推完塔又留到了人，又给剑姬拿了几个人头，这发育在前期还是很舒服的呀。说实话，刚才我是觉得 RA 压的有点深了，但是我是没想到他们压的这么果断，九桶炸回来要顶吗？是有大招，慈悲渡魂落，再加一心的一个护盾，稳稳保下。没错，哎，你说这个时候如果再提前来一个小桶子，来一个完美几何桶。漂亮哈，但应该还是不太好杀。看一下下路这里怎么回事？你看这一波三打三，还有防御塔，第一时间就硬顶着打。主要还是剑姬伤害太高了，这直接把 KG 状态打残之后 ，KG 就没有正面作战能力了。而且这个时候你看，盖伦、酒桶、卡尔玛都是满血后赶到这个赶到了卡尔玛，还敢打，就是对自己伤害非常自信嘛。魔女真是战至自己的蓝量已经见底儿了。对。这也是我们之前在聊，这阵容就是个四保一的阵容，四保一保打野。对，而且剑姬的话，由于他有真伤，他是可以打得动这些肉的。哎，悠悠这个位置只是在卡兵线很小心，哎，刚说很小心，难道真要进去吗？魔点终章封落，这一波就是闪现，但是对方有破空斩，依然被魔点终定住 了，再来一个格挡减速，还差一丝血，不敢再追了，毕竟已经有了卡尔玛的链子，这一波要赶快拉开了，大人头不能死。没错，他猜酒桶闪现的位置猜错了嘛，导致自己一技能断掉了，那就没办法了。没错，这种互相判断的时候，他想的是，哎，对方感觉我可能要追他进塔里，我要进野区，哎，就互相在想对方想到之后的事儿，心理博弈啊。这波你在第几层？哎，可以。火龙现在的话也还有一半时间就要刷新了，这一条龙对于 R 来说一定不能放，因为他不管现在剑姬再肥，左边已经有两条小龙了。最近大家在听的话应该知道，火龙现在可以叫什么？激活龙。
火龙最后一旦拿到的话，三条12%的伤害瞬间你就挡不住了。下路这里还想再开 KG， 这里先开出自己的石像鬼，走位躲开标，王僧一个直接壁咚到墙上，再跟天波回应机收掉。唐这一波来的十分及时，但是对方中路直接硬顶中塔，再往前冲，这波虽然有金身，但是要被卡住了呀。不过有酒桶的一波压起身保护，但是剑姬依然在顶着塔，由于盾太厚了呀，两个保镖带着一塔没拆进入二塔完成斩杀。我的天哪，还想再上破空斩，又打到了一个弱点，第二个弱点好痛。这一波不想再让蓝色方有一个抱团的机会了，要持续对他造成减员。三闪闪现，嘲讽住，逼出鳄鱼的一个闪。嗯，这一波鳄鱼交闪是比较及时的，注意下盖伦来绕后了，防御塔不能再硬拆了吧？还要拆吗？又是很果断，让猫体来拆是比较肉的。嘲讽拉开，这一波的话，由于是剑姬的血量还比较高，并没有选择继续追击了。现在整体的局势对于而言，对于 RA 而言是非常利好的。嗯，从这几波单线的打架可以看出来，剑姬的伤害尤其在这个猫咪的加持下已经是无人可挡了，而 KBG 的伤害开始走一个下坡路。别忘了肾，肾不光大招，大招落下来还有个二技能的闪避，怎么搞？隔挡平 A 有点太赖皮了。对，就你看似剑姬一个脆皮，但是悠悠这波大其实炸的已经非常好，可惜了，可惜了。但是一切的核心就在这一条炼狱亚龙身上。没错，感觉如果 KBG 能拿下这第三条火龙的话，后期的伤害就有保障了。这三条小龙可不是给你开玩笑的。刚刚托马也有提到12%的双攻加成。对，但是我们要考虑的是，如果剑姬这一边拿不到，就很难打了。但是如果拿到的话，其实 KBG 来说是可以打的，因为它只有一条小龙的加成。嗯，只有6%。嗯，四。哦，四，对。对，因为后面是调位四的。行，这波剑姬有点贴脸了呀，但是有保护多，硬顶着打，盲点冲张再分路进攻住两人，侧面再跟破空斩，后续有隔挡的减速，但是被盲僧踢到了，连穿三个，这一波他正面导致飞机有一些被分割，不过有金身在六手救赎，侧面拉开了，并没有阵亡。哎呦，这波双方都是极致拉扯，但是 RA 的状态明显更好啊，幽弥源源不断的奶量给了 RA 继续给打消耗战的信心。正面这里进龙坑了，上浮两人，我挺沉默了，唱了上去一个隔挡大招，挡了大招，正面这里被打出了一副火甲，但是 Max 没有完了。正面这里 Rocky 还想再上，敢顶上来了。火龙是在魔体的掌控之下，踢两个狼的线，然后再减速一个，盲僧这个大脚嘲讽住了。Rocky 还在输出，毛又上来了，剑姬这个时候位置是已经倒了，但是没有关系啊，有肾的保护的，没关系，没关系。那这波的话，火龙关键是什么？不能再打了，还要打的话，对方哎。中路是没打野的，证明这里再上一个嘲讽，德玛一个转圈圈先收掉 ，Max 这里再上一星，一星这里开启自己的输出模式，挂罐汤再过来，给一闪顶到，交出自己的瞬影下，这瞄的就是悠悠，分身再换位，分身再回来移形换位，这一波飞机这里想要交闪去咬飞机，但飞机也有闪。是的，再来一个强化心灵烈焰分割战场，瓦罐汤也被烫的只剩一丝血了，不敢再接战了呀。猫咪这里是真的没奶量了，蓝全部都被奶完了，这是我们说的呀，右边奶量足，左边人自己每个都肉。嗯，是的啊，看一下这波极致的拉扯，这波的话给我的感觉是 Marty 确实扛了太多的伤害了，他第一时间是想卖，但是由于盖伦的沉默这个1.5秒给到了剑姬太高的伤害，复活甲掉的太早了，然后 Rocky 也有点急，他接下来是三闪。嗯、那你想，现在三闪的话是没有剑姬能够再跟的。嗯，他们最主要的伤害点已经倒下了。没错，因为劫是有爆发，但是剑姬才是真正的持续伤害打肉的一个关键点。哎，想动龙，小脚但是劫被逮到了。身上有一个肾的大招，还有金身在，自己再用永分身移形换位，正面要注意一下了，要大招斩死了呀，肾这波已经倒下了，240的火龙谁的？但是正面这里劫是拿下了火龙，还能继续再打，两边全部扭打在一起，明显是 RA 的战斗力更强呀。 Morty 这里站到了最后，斩获 Triple Kill。 没错，而且随着这波击败之后呀，复活时间最快的还有40秒，不用再管什么大龙了，直接奔着一波就完全够了。
确实，这一波团战的话，剑姬和飞机的伤害都是拉满，而且第一时间伤害没有给到剑姬。提到的阵容问题吧，嗯，后期没有伤害吗？嗯，对，没有伤害。就他这个伤害在建立在谁的基础上？盖伦大招能够配合队友斩死剑姬才可以，但是这个剑。